接近十点，好多等车的民众，而仔细看，大部分都是等新北市新巴士准时靠站载客，所以买好菜的婆婆妈妈们一涌而上，要坐车回家。对于这行驶十几年的新北市新巴士，他们相当依赖。我是水南洞啊，这个司机很好啊。免费巴士不错。那也不错，很好啊。会有没有位置，或者说太挤的状况？有的时候很多人哦，很挤哦。那今年瑞芳区公所在我们免费巴士的部分啊，在 F805 的部分有增加一般的列车。那最主要是因为从深澳那边开过来到我们瑞滨国小跟莲福新城这边啊，其实游客都已经满载，那会造成我们瑞滨里这边的民众没有办法搭乘这个免费公车。瑞芳区目前共有八条新巴士路线，行驶范围包山包海，让民众搭乘更方便易达。每年瑞芳区公所也会针对地方需求，新巴士路线进行微调。有滨海的民众就反映，滨海地区的新巴士行驶路线较长，因此到中间的站点就会几乎挤满人，有车搭不上的情况时常发生。那这个部分区公所这边呢、争取市府的预算哦，来增加这个路线。那这个期间也非常感谢我们里长、议员，还有市府交通局的协助哦，让我们这一区的免费巴士哦，能够更周延，为我们地方的民众来服务。瑞芳区公所表示，在听取地方需求及评估后，即日起新巴士 F805 路线加开由番子澳到瑞芳火车站的区间，一天一班次，请民众可以多加利用。详情可以上瑞芳区公所网站来查询。谢成威，瑞芳采访报道。